刻在我心底的名字。阿西亚的孤儿在欢乐哭泣。现在的鸿沟啊，嘎嘎嘎乌拉拉，至少30年以上。续新闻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浩森，我是米尔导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朱延平。欢迎电影小子主创们来挑战需要点歌王，由陈浩森一人 PK 监制和导演轮流唱出和提示词有关的歌曲，五秒内没有接歌成功，只要接受爱的惩罚或抽取任务。爱情里比我要是为共同未来 Baby I 不完。哇，住得比我老。哎，这个世界真难，那个没有这首歌。你要说是2024年新歌，即将发行要写的、啊。或是小的歌都可以。好小子，好小子，他们把我叫。如果要你被坏人欺负了，好小子就拿他开刀。他好像不会唱情歌。不是，他还没出生。还没出生，好小子。小时候，我们有爱。小酒窝常见的。我的小时候，吵闹任性的时候，大象大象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大雨大雨一直下，哇，我年代，我们这年代是厉害吧？好，我输了，我输了，我输了，导演打我吧。这么温柔，对，这就是我们剧组的感情。华语电影的主题曲。永远不回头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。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地上的娃娃叫妈妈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。亚细亚的孤儿在欢乐哭泣。现在的鸿沟啊，这我怎么有点比不过了？我年代对，他年代太短。嘎嘎嘎乌拉拉，至少30年以上。我光我自己的主题曲就50-60个。对，停在这里好不好？就停在这里。对，对，嘎嘎乌拉拉。五种爱心。那你知道谁导演？那你们两个，我一人比一个，是这样子吧？可以啊。我是这样子吧。哇！你没了。那我就这样吧，这样一个，这样子一个，这样一个。哇！苏伟，我们两个。好，我们两个对一个。孩子吗？孩子，每赢我一次就加5秒，比笑吗？比笑，一二，还是比好比笑？一二三，耶！比大好，一二三，哇！小小，一二三，哦，一二三，哇，最大的一次，运气真的差哎，运气真的差。花钱就跟拉屎一样容易，赚钱就跟吃屎一样困难。其实你是游戏里面的主角，没有人想要当主角。到底变成了什么东西？再也没有人敢踩在你头上。续新闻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刘德华，我是彭于晏，我是林家栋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龙年行大运。